川普欲让俄重回 G7 普廷，与川普对话有益。俄罗斯总统普廷在访谈中表示，与川普从事对话可能是有益的。川普此前呼吁让俄国重返七大工业国集团 G7。法新社报道，普廷 Vladimir Putin 在俄国电视采访中说，川普是个思考严谨，懂得如何倾听人们意见，并回应他们观点的人。整段电视访谈将于明天播出。普廷又说，这让我相信对话可能证实是有益的。川普搭上空军一号飞往加拿大参加七大工业国集团峰会前，呼吁让俄国回到集团内，恢复2014年以前的八大工业国集团 G8 规制。川普登机前说，他们把俄国赶走了，真该让俄国回来的，因为我们的让俄国也坐上谈判桌。2014年，这个由富裕国家组成的工业集团已吞并乌克兰的克里米亚卫油，将俄国踢出集团。G7 峰会期间，欧洲领袖纷纷采取相同立场，强烈反对俄国重新加入。